强烈建议马斯克给特斯拉更新一个功能，就是直接用这个滚轮来挂档。我的话，这个是我改装的，确实特别好用，踩刹车挂档啊。很多朋友这两天看我视频在问我是吧？啊，比如说我这里要倒车是吧？甚至它这里是不需要去踩刹车的，继续挂就可以了。然后大家也不用担心我在路上开的时候它会误触，因为你看啊，速度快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屏幕上挂档也消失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地方同样也是挂不了档的。但是你速度慢下来，当这个车机的屏幕上都慢到应该是低于8码，它就可以挂档了嘛，是吧？你这个时候可以挂档了，那这个滚轮这个时候才会生效啊，也就是速度只要大于8码，这个滚轮就失效，所以没有什么安全隐患，和屏幕的逻辑是一样的。